铁耗资百亿采购的 EMU 3000马不停蹄试运转，预计最快年底投入花东输运，商务车厢是最大卖点。白色内装座椅2+1配置更宽敞，30个商务座比照高铁充电功能，还有点心饮料服务，票价最低是一般车厢对号座的 1.43 倍，短距离搭乘价差最高可以到 2.2 倍，就是坐最便宜的票价就好了。对啊，高铁比较快啊。对啊，时间就是金钱啊。目前研拟台北到花莲一般车厢比照自强号440元，商务车厢是797元。若未来走西部干线，北高一般车厢估计843元，商务车厢1205块，接近高铁一般车厢1490元。高铁时速300公里，最快1小时39分，台北抵达高雄。但若是 EMU 3000，时速最快130公里，估计要3小时38分。车厢好，票价贵，还得缩短车程才有竞争力，抓在3小时内不是没机会。停靠站不要那么多，在路线上的区间车待地的时间规划而已的话，这是没有问题的。除了 EMU 3000票价议题，亲子车厢票价也恐怕调涨，杜绝一般民众乱入以及使用者付费原则。北高原价843元，你涨到1012块。台北台东亲子车厢恐逼近1000元，拟涨20%。规定或者是限制去着手让去排除那些就是不符合但是来使用来占用的人吧。上述两岸提报交通部，但未正式拍板，崭新设备换算在票价上面，但时间车程安全性等等也是民众选择时考虑的点。三立新闻前往七连宝台北报道。